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洗衣机，就是这个牌子，它的容量是6.5公斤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吧。这里电源打开，打开之后这里没有任何反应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没有功率，证明这个电呢可能送不到这里。就说你看现在按的话，开机怎么按都开不了机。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有可能是那个保险烧了，或者是这个电路板里面那个变压器损坏了，或者是中间这个插头啊，那个线的部分啊有问题。现在我们一步步来检查吧，我们就把这个上盖打开，然后呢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是不是变压器烧了，或者是那个保险烧了，检查一下。这个小后盖我已经打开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保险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来把这个保险拆开，看一下里面那个保险有没有烧掉。如果没有烧掉的话，就要检查这个电路板了。经过检查，这个保险并没有烧掉，看一下里面那个保险丝还在里面，看到没有？没有熔断。那有可能是这个电路板有问题了，我们现在就拆开这个整个上盖，拆开，把这个电路板拿出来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这个上盖我已经打开了，问题也已经找到了。这个地方打火，看到没有？是滋滋滋的，这个地方打火，那这你看，那个就是这里了，打火了，那已经烧糊了。这个地方被老鼠咬破了，然后呢，它应该是火线和零线搭在一起的，所以说就会引发这个故障。我们只要把这个线给它接好就可以了。看到没有？底下这里都烧糊了，变黄色了。就是这一根，现在我们把它接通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使用。我已经把它接好了，它就是这根蓝色的跟这个红色的两根搭起来，碰了一点点，然后呢就会起火，就说发生火花。现在我把它接通，应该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其实维修很简单的，就是怎么把问题找出来，就是难一点而已。接几根线谁不会接，是不是？但是发现问题所在的话呢，不一定每个人都能够找到了，是不是？我们要从下面底下查起，保险啊，这个电路板啊，这个线路啊，全部都是要检查的。我们赚的话不是赚这个配件的钱，我们主要赚的是这个技术钱，就说怎么发现这个问题，怎么找到这个问题，然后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，是吧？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回去，然后呢看一下能不能正常使用。现在我已经把它装好了，我们来通电试一下。这个插头在这里，插上电源，打开电源。打开了之后，这里有功率显示，证明这个电已经直接通到这个电路板了。我们现在就打开看一下，按电源。咦，一按电源，这个电机啊马上就转了，这个涡轮就转了。这种情况的话，说明这个电路板里面有一个可控硅啊已经击穿了。那如果想维修好的话，更换电路板或者是更换那个可控硅也可以维修好。这个就下一期的视频吧，这个因为是时间的限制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